另外，最新的意外现场同步插播给您，这是在国道三号北上212.7公里的地方，工程车爆胎失控打滑了，好，后方的车辆追撞，造成一个人受伤。我们赶快把现场交给记者张俊栋，俊栋。好，主播，国道三号北上212.7公里处发生了这个车祸意外。您可以看到呢，一台绿色的工程车因为爆胎打滑，造成后方的银色轿车反应不及，直接撞上。由于当时工程车呢是停在了内侧车道，车速相当的快，后方的车辆呢是完全没有办法反应，直接撞上去，撞击力道之大，您可以看到工程车的车体严重的受损。由于呢这个车窗呢是严重的撞击之后呢，车窗的玻璃是碎裂散布在整个国道的车道上，还需要请这个工作人员来加以清扫。那么当时呢，在工程车上的副驾驶，他被撞得弹飞出了车外。我们来听一段稍早工程车驾驶的访问。车子先失控打人啊，然后又被后面追撞就翻车了。我们所掌握到的讯息是，这台工程车上的副驾驶一名29岁的柯姓男子，因为在这个过程当中他是处在一个睡觉的状态哦，但是因为撞击力道太大了，他被抛出车外，而且呢头部重创，手脚还有多处的擦伤，目前还在抢救当中。只是这样的车祸意外呢，这个工程车遭到了轿车追撞，撞击力道太大了，两台车都严重的变形，甚至连工程车的车门呢都被撞到掉落到地上，满地的工具零件呢也造成国道当时有车流回堵将近有1公里的状况。以上就是在南投的最新情形，把时间跟镜头交换，棚内主播。好，谢谢俊栋的连线报道。